为无猎人话题小剧场，飞龙全武器篇。好了，各位新老观众朋友们，我们又把时间线请来了啊！拍手拍手拍手！大家好。话说怎么突然间加了这么一期啊？哎，我这不是听说你全武器黑龙通关了吗？嗯，是的呀，怎么了？哎，那我就想了，能不能让你呢分享一下你这个打黑龙全武器的经验呢？这样子的，我就突然想了，就加了一期。加了一期还行？哎，怎么不行？你想啊，哎，他们不是觉得我这个黑龙非常难吗？嗯，是真的难。可是像你这么菜的一个人都14把武器通关了。嗯。啊，我是说呢，像你这么专业的一个跑步模拟器达人都可以14把武器通关，他们有什么资格说黑龙难呢？对吧？哦，所以呢，如果说像你这样的都算菜了，那他们算什么呢？我有种被冒犯的感觉。真的呀，根据我们外网不规则民调呢，已经有70%的玩家呢可以通过自己最熟练的武器呢打赢这个5命的难度。单人呢？对，单人的。那么3命的呢？哪怕是3命的难度呢，已经有一半以上的玩家呢可以用自己熟练的武器呢通关了。有这么多吧？你不会把那些云通关的都算进去了吧？这种我就不管了啊，理论上来说啊，只要你买了我游戏呢，这个就算通关了。买了你游戏就算通关还行，那通了关之后把你游戏盘卖掉了呢？啊，那面对这样的玩家朋友呢，我只能给他们一个字：菜。好嘞，卖个游戏光盘回个血就是菜了。你们摸着良心说我这个怪物猎人世界良不良心？一副游戏让你们玩了2年，连张光盘你们都守不住，你不菜谁菜？那些盘也没有卖掉，但是呢，就是打不过去，但是天天在骂你的人呢。这些玩家朋友呢，会在今后的对我们这个怪物猎人崛起的武器平衡调整上呢，做出宝贵的贡献。天哪，那我赶快把我的全武器战斗心得给大家分享一下吧。啊，那我问你啊，这跟什么武器你觉得打得最轻松呢？一开始呢，我是用斩击斧打的，但是想都没想到最轻松的武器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啊，什么武器啊？超重棍、狩猎笛，我平时都不怎么用的武器，全部一把过。哎，斩击斧不顺利吗？你不是很喜欢用吗？喜欢是喜欢的，主要还是因为斩击斧呢，它是14把武器当中呢，少数几把可以不用黑龙武器打过黑龙的武器。嗯，哎，用黑龙武器打过黑龙不是常识吗？那打不过黑龙，哪里来黑龙武器呢？哎，上次不是说了吗？带了一个猫去偷吧。对，运气好一把就出，运气不好100把都不出。而且我选斩击斧最重要的原因呢，还是因为它能破一次头，那就有概率掉眼睛了啊。掉了眼睛之后做黑龙斩击斧了，掉了眼睛之后黑龙套加黑龙斩击斧，那是每次都可以双破的。黑龙斩击斧是斩击斧里面攻击最高的，不用说了。黑龙套呢可以配出重击，可以配出精灵守护，还可以这整备武，再带上个炮手珠的话呢，这个全程弩枪射脑袋，打快一点3阶段一开始钩子一勾之后就能二破了。3阶段二破之后呢，基本上跟过了没什么区别。所以个人觉得呢，上来把斩击斧的那套搞满呢是不亏的。哦，那其他武器呢？其他武器嘛，诸如轻弩的搓屁股车甲弹，多回几趟家拿弹药的话呢，总归还是可以过的。枪法好点，每次都射在头上呢，甚至还能破头。再有就是属性双刀无限搓裆部，意外的也算轻松。哎，双刀为什么不做黑龙的呀？因为就算做了，威力也没有大多少。哦，是吗？那还有什么不要这个黑龙武器的？不要黑龙武器嘛，一个弓箭呀。弓箭是什么心得呀？弓箭的属性滑步弓呢，虽然也不用黑龙的武器的，但是呢比较容易死。哎，我们弓箭的这个黑龙弓不好用吗？弓箭的黑龙弓是人用的吗？龙之仪式的威力轻易就能达到上限不说，打在黑龙身上就跳一个幌子，后面全是毁的。纯物理输出呢又比不过属性弓，那你可以配个火场力士嘛，1.4倍伤害提升了，体验被一发入魂的快感了。你不配基本上也是一发入魂的。这倒是啊，反正都一发死，不如打魂斗罗。嗯，对嘛，刺激啊。刺激还行，被你这么一说，我发现所有的贯通属性的弹药都被削掉了吗？哎，有这种事情吗？你看这个黑龙的轻弩，我真的不想说什么，唯独的一个斩裂弹连射，随便你怎么克制，这后坐力大的不行不说了，你想用贯通打黑龙的话，嗯，对，你就跟那个弓箭拔刀的一个下场。不是，主要是这个前阵子呢，这个贯通太强势了嘛，这个所以说嘛，嗯，懂的。其实这还不是最气人的，最气人的是黑龙轻弩竟然是所有14把武器里面唯一一把攻击力不如别的武器的武器，搞得最后只能拿这个散弹上去贴脸的打这个黑龙，威力又小不说，而且还特别的危险。不是，你要学会换位思考呀，你换一个角度想的话呢，这不是贯通流啊，这个拔刀弩啊，这个什么的，就是提前毕业，打都不用打了，对吧？对啊，黑龙就没你什么事了，直接买我们崛起就可以了。我靠，你还笑得出来？我跟你说，人家盾符党的人全都哭了。怎么了？你之前把这个属性盾符捧到天上去之后，然后这个黑龙，你看这个属性盾符打出来这个伤害，还没有黑龙盾符的榴弹苹果。哎，这不是很好吗？他们不是一天到晚要这个无脑超解吗？这个我给重新把超解还给他们，有什么好哭的？而且实在不行还可以用电巨流嘛。哇，电巨流这个输出我都差点没有过。哎，人家外网上可是有9分钟电巨流过的呢。人家魂斗罗不说还会跳肉质好不好？哎，那你要觉得这个肉质不好，伤害打不上去的，你可以不是用冲枪了，对不对？插炮插炮什么的也无视肉质的，根本不需要换什么黑龙武器了。嗯，真的呢，我还做了一把黑龙的这个冲枪，准备一下这个横汇流能不能回归呢？结果真的是啊，太失望了。玩扩散呀，这个插
炮插炮的多爽，妈蛋的插炮插炮的，这个熟练度要求极高啊，尤其是要上那个桩子，哎呦烦的要死，我以为插在裆部了，结果他插在了脚趾上，我以为插在了脚上，他妈插到手上去了。碰到这种时候嘛，咱们就提前毕业，对不对？对，提前毕业。嗯，我去，你这有够要脸的呀！我哪里要脸了？你是蛮不要脸的。不对，我是说什么时候不要脸了呀？你像你一开始说的这个操虫棍，对吧？对，我一趟就过了。人家就不就是这个非常好吗？何止非常好，感觉就是完全针对黑龙的一把完美武器啊！怎么个完美法？简单来说，他吐息我跳起来，他飞扑我也跳起来，飞到胸口上方一个钩爪派身下落下来，就是圆圈圆圈不停的按就可以了。最牛皮的是这把武器还动不动就起身了。哎，你们平时不是不要起身吗？但是黑龙不一样，他很少倒地，不吃 KO 阴炫，平时打别的怪起身可能只是浪费时间，但是打黑龙呢会给你一次非常宝贵的输出机会，而且我这个吃虫子什么都是乱吸的，不讲究的，这都一次过了，你说是你虫棍多牛逼。哎，所以说嘛，上次这个崛起这个视频公布的时候，他们都说我没给虫棍加什么新的降虫技能，你说这帮人谈不谈虫棍已经这么牛逼了，还要加还要强化。哦，那是我误会你了呢。那必须的。那我问你，这个狩猎里怎么回事呢？啊，你说这个长柄锤啊。对啊，就黑龙这个有点像吉他的长柄锤，攻击力特大，强化持续吹好之后，我真的就是无脑三角三角转转转，无脑三角转着转的，我去，这都让你一把过了。对啊，我还死两趟，最后都过了。哎呀，是这样子，这个因为为什么呢？这个他毕竟还是长得有点像我们这个锤子家族的人嘛，这个我们锤子家族人都很低调的，对吧？很低调还行，这种又能打又能给全队上强力 buff 的，有点强了吧？强对吧？那你用不来。还是让给那些大佬去装逼去吧。哎，我没搞懂，我们这个片手剑现在这么强势，你怎么没有一开始用呢？我去，这 Jesse Rush 这战斗当中你按得准？那你可以民工三连啊！民工三连，我去，那是刮痧一样的伤害吧？哦，那你后面怎么过的呢？我后面无脑了呀，就直接捡一块石头，强化射击劫啊，强化射击劫啊，强化射击劫啊，还死了好几回，总算后面还是过了。弱者，人家这个用片手剑都是九分钟就过了。哦，那我是弱者吧？行吧 ，OK， 麻烦你把这个劫压再改的强点，最好三下按准之后，这个怪直接秒掉，直接秒掉，下手。说了我又没这么爱他们。没有没有，你比起什么太刀啊长枪这种，你还是爱他们的啊。这两个武器怎么了？太刀跟长枪那是真的不用，这个黑龙的武器是真的没办法打的。我和你说，我一开始用太刀啊，不管我怎么的努力输出呢，最后总是过不了。为什么呀？因为我发现这个太刀很多输出的技能它都是横挥的，很容易打中这黑龙的两条腿的边上了，攻击范围太广，反而造成打不中肚子的弱点。还有黑龙很多招式是两段的，剑仙斩一下子打不住的，会飞出去的。那你可以多用灯笼剑啊。哎，灯笼剑这么好登记好喽。我跟你说，你跳跳起来说一刀要命中他的头部，命中一个头部，你给我看看，空刀空死你啊！啊，我说算了，我是说要打他的这个胸口啊。嗯，对，然后一刀下来，啪啪啪啪啪，一堆灰色的字跳出来，伤害加起来一看，还不如两下纵斩，这么难的吗？那你后面怎么过呀、啊？后面嘛就带上炮手珠啊，上来蹦蹦蹦炮弹，对吧？中间嘛弩车，反正该对的攻击技能都对上去之后呢，最后拿上黑龙的太刀之后呢，就勉勉强强给过了。哦，那长枪呢？长枪呢，我稍微练了一会儿，除了黑龙装备黑龙的长枪之后呢，配合举盾冲刺什么的话呢，第一、第二阶段呢还意外的挺稳的啊，后面不行了吗？对啊，因为没破头嘛。第三阶段的时候，那你敢挡一个，挡一个直接挡死你，防御可以防御到死掉，你说厉不厉害啊？你要破头啊，不破头的话，这个蓝火这个火球打在盾上，这个扣那一扣血都是扣得很凶的。不过最后好在是运气比较好，还是过了。哎，那重弩呢？黑龙的重弩嘛，最强散弹枪呀，配合黑龙装，这瞬间爆发还是非常强的。哦，但攻击力这么高，你能过来？我一开始呢也是这么想的，攻击力这么高的，就干脆不带盾牌了，直接把他撸死算了。结果呢，第三阶段怎么都过不去，最后没有办法，只能卸掉。近距离装置呢，上个墙防，上个盾牌。不过这个还是辅助的，主要还是靠这个闪避三距离。哎，我说吧，闪避三距离好用吧？的确，打黑龙这个把闪避距离三配出来的话，真的是还挺好用。哎，不对啊，你最喜欢的一个大剑呢？哎，大剑不抬了，忙过去了。也是出了黑龙的装备吗？对，一开始我还出了集中呢，后来发现集中没什么用，直接莽了。啊，拔刀吗？不拔，技巧就是在他站起来的时候直接一一三，一一三都行吗？可以的，只要你打得够猛的话，那一下是直接可以把他打懵掉的。哇，那是不够猛的。不够猛嘛，就回家练。不过好在大剑跟斩击斧一样的是有两次破头能力的啊、但是安全系数呢真的不能跟斩击斧比，有的时候你多砍那么一刀好了死了，少砍那么一刀嘛输出又不够。哎，对吧，你看你玩了这么长时间大剑还是这么菜。对对对，就你们家锤子最牛逼。我们家锤子怎么了？你们家锤子没什么呀，人家别的武器都是 30% 的复活星，你们锤子天生就是 20%。 靠，长枪也是20，斩击斧也是20啊。长枪缺你那 10% 的暴击吗？啊，斩击斧要你那 10% 的暴击吗？啊，你再看看你的物理版面，相对黄黑龙武器锤子加的物理版面加的最多，你看看我们大剑，对吧？才加了才200多，300不到，你们锤子都快到400了。
我们这个叫做最后的低调。最后的低调还行，你想嘛，毕竟我们是弱势群体啊。弱势个屁股，穿好黑龙装全身只需要使用一招三级蓄力，黑龙站立捶肚子，黑龙后退捶脑袋，动不动就可以勾爪拍身的，方便的要死。带好三级重击的两破脑袋根本不是梦想啊。你跟我说你们这种算弱势，但人家提前退休的盾斧党算什么呀？哎，累了，不想再装了啊。其实我花了2年多的时间就想告诉你们一个道理啊，永远不要跟锤子装逼，锤子最猛，锤子才是最牛逼，你们不要再跟我装逼，谁要装逼我就去崛起里哼一刀下去，砍得你像割掉鸡鸡。